穷气无底魔气的感觉。Baby 你在干嘛？你的鬼吗？走路都没声音。暖暖好香，小奶狗亲亲。哇，好香！怎么还不爬？快打不爬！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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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那你出来会带了？你娘带了呀，带回来喂。好甜蜜哟，暖暖好香，亲下去，亲下去，亲下去，小奶狗亲亲。不会啊，你刚刚在看什么？没有啊，没什么好看的，随便看 YouTube。是哦。姐妹们，第十集超甜的啦，真的超香，怎么还不赶快打破啊？啾啾妹今年干得很好，升你为小组长，薪水加你15000。谢谢弟弟 baby， 我下个月开始是小组长了耶。真的假的？好棒哦，恭喜你。我就说我的 baby 最棒了，这一餐一定要我请你当你的庆功宴。谢谢 baby。 总共是6250块。6250。我加薪的应该要我请你才对。不行，男人的尊严怎么可以给你请，而且是你的庆功宴呢？最近过得好吗？小桃子，那一年在女校高压的读书环境下，我们在彼此身上找到了爱情，我们不寡世俗的眼光成为了彼此的避风港，但毕业后还是不敌外面花花世界的诱惑，你选择离我而去。嗨，好久不见。我以为你不会回我了。怎么会，过了那么久了。最近还好吗？很好啊。我有看到你的 IG， 最近很幸福哦。原来他一直有在 follow 我。下条子是谁啊？你是鬼吗？走路都没声音。我换了拖鞋，换成毛毛的都没声音，哈哈哈哈。小桃子是谁啊？以前大学同学。我跟你们说，老公真的超靠北的。怎样？他每次走到哪电灯就开到哪，起床了冷气也不关，窗户也不关，就让冷气当跑出去。太浪费电了吧？对呀，我已经讲很多次，而且我口气都超好的。怎么说？我都暗示他说，厕所用完了吗？怎么灯没有关呢？口气超好的哎，还先问他厕所用完了没？对呀，但有一次他又不关呢，我受不了，直接跟他说，你这样很浪费电哎。口气还是很好啊。对吧？结果他给我翻白眼，白臭脸。哦，这样子哎，怎么看我没弄啊？好好讲，讲不听，现在要写我们爱念，对不对？超级白的。我回来了。今天你们姐妹聚会聊什么啊？聊下个月桃园要停水了。带我出来了，不就带了。Baby 皮肤好滑哦。好哟，不要啦，电影要开始了啦。没关系啦，来嘛来嘛。每次都要电影开始的时候这样，不要啦。来嘛来嘛。没前心在那边瞎鸡巴乱撞，还没开始就结束了，谁考？哇，这个女生好漂亮哦！真的啦？谁说韩国女生就一定有整形？多少都有啦，他们18岁爸妈都存钱给他们整形了。你这是刻板印象。真的啦，你看她鼻子，哪有人鼻子那么高的？有人鼻子天生就是挺啊，你看全智贤、宋慧乔就是天然。他们一定有整。就算有又怎样？能让自己变漂亮有什么不对？我不能接受。你这个老古板，都什么年代了？微整就跟化妆一样，是女生爱美保养而已。你在那边排斥新科技，干脆把钱存床底下好了。哎，你嘴已经跟卡尔好吗？就这样，老夫老妻了。有时候拼胆也是一种幸福啊。对啊。哎呀。Sorry。没关系。哦，你好可爱哦，你是大学生吗？不是啦，我毕业很久了。Really？ 我以为你是大学生，我可以给你咬 line 吗？我还是很有市场的嘛，我83又有春天。
不好意思，我结婚了。Oh, what a pity. 还是很高兴认识你。Nice to meet you. 那个弟弟闷克来的耶。对呀、啊，而且被拒绝还是很有礼貌耶。如果你是单身，会跟他来吗？当然会呀、啊。弟弟耶。对呀、啊，从来没有跟弟弟交往过。不知道跟弟弟交往会怎样？应该很有火力吧？应该比老男人贴心吧？又浪漫又可爱。又是色情广告，烦死了！但为什么要去厕所呢？点进去看看，靠，这女优封面跟里面也差太多了吧？现在连 AV 女优都 P 图哦。哦，这个女优好美啊！叫声也太解了吧！哦，靠靠靠靠靠，强暴的我不行！哇，这个前戏，emoji 的感觉，下次试试看这一招。哎呀 ，baby 打来了 ！baby 你在干嘛？我在看电视啊。嗨 ，Peter， 好久不见。喂，瑞阿爷啊。好啊，你点什么？有什么推荐的吗？嘘，小声的哦。我明明来台湾，一年都找不到必到的茶餐厅。对啊，多多说是港式的料理，都麻麻的。上次我吃家庭烧，看他的菜单我就知道了。切人揍他八只耳聋还是怎样？脸皮比墙厚，整天餐厅的人都在看他，还不管自己的小孩，吵，丢脸死了！baby， 上次那个 Peter 约我们去吃饭欸，我那天要工作，我还没说是哪一天欸。我回来了 ，baby， 我跟你说，今天跟蓝蓝裤走在路上，有个弟弟跟我搭讪欸。啥？那个弟弟超可爱的，又高，听口音还是 ABC 哦。你有戴口罩？什么意思？哦，我是说他戴口罩，长得高有什么用？搞不好很丑、啊。没有戴口罩好吗？都解禁多久了？长得超可爱的。你是不是对他放电？没有，他说我很可爱。你们聊多久啊？没有多久啊，我跟他说我结婚了，他说他以为我是大学生呢。嗯，耶嘿嘿，你吃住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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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喜欢这个优质的创作者，就赶快去 follow 他哦。你有发现其他更具爆红潜力的影片吗？赶快投稿给达人秀吧！点击下方观看更多有趣内容。